鼠鼠出事了，你别偷吃人心。如果我真的有错的话，好不好？我愿意道歉。造成近两日地方妈妈啊、失学少女，还有这些妇女团啊、暴动啊、造成婚姻失和啊、很抱歉，对不起。我整个机啊，叮叮亮亮啊！鼠鼠出事了，说鼠鼠偷吃四宝妈，鼠鼠怎么什么偷吃什么的四宝妈嘞？鼠鼠要也是吃两三宝饭，八宝粥。我也是单身啊，我也没有结婚啊，我没有老婆啊。鼠鼠，你那个到底多小多小才需要入猪？你猪啊跟你的家大小是没有关系的。入猪怎么样？入猪是怎么样嘛？有路还不神奇呀、啊？还很多，不只有路，而且还是一排，见面一门七百啦，一排七粒啦，卖米赚的啦，七多四十九粒啦，见面无细字，看到迄个啦，见面规个天灵盖拢跳起来啦，吼到迄个鬼，伊见我就破脑啦。恁别偷吃人心，恁娘嘞，哎、欸。他们离婚嘞，我根本就不知道有结过婚的这件事情。叔叔很早就有说了，地方妈妈、一些失学的少女、社会上弱势的这些妇女，有需要叔叔帮忙的，叔叔是赴汤蹈火，在所不惜，我尽我的责任，做我自己的选民服务。请问我怎么样错了嘞？叔叔就是渣男嘛，这跟那种人不人设的问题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叔叔前年那阵子。就是服务的太多了，这些女孩子只要有需要叔叔能够办到的，我都会尽可能的去做。所以那阵子的我，整个人应动翻乌，整个面目消散，身躯地病，整个三比八，就是因为叔叔不断的付出，一滴金十滴血，我有因为我自己这样无私的奉献。我去要求回报吗？为善不欲人知，哎，大家也不要怪那个女生，因为她打给我，她有告诉我，她跟我道歉，她说不是她发的，她说是她前夫去盗她的账号，她已经报警了，然后她前夫收到传票，可能是不爽，然后就把她这样。如果我真的有错的话，好不好？我愿意道歉，真的非常的不好意思，露珠太多。哦，对不起，这个社会，对不起，阳具过大，哦，对不起，这个社会，对不起，造成近两日地方妈妈，哦，失学少女，还有这些妇女团，哦，暴动，哦，造成婚姻失和，哦，很抱歉，对不起，能力越大，责任就越大，有达菩萨下这个愿，未来几十冬，还是多久？只要我还有在闯鬼的时阵，只要我还有迄个能力的时阵，我是绝对袂放弃的。放弃对这个地方这个服务，我不会去放弃，因为这块我自己有亲自去做过，我知道这有多辛苦，我自己亲身一路这样走过来，服务过北中南，甚至有些国外的、外岛的也有，我知道这个要承受的是很大的，所以我会坚持这条路下去。不管未来的道路多么坎坷，布满荆棘，我会不顾一切，哦，赴汤蹈火，哦，粉身碎骨，哦，永不退缩。叔叔就是这样，肮脏、龌龊、下流，但是帅，我不会戴着面具。阮选择的路，一定坚持到成功。徐小编，哎、欸。你当作我翁立友，我认真的在澄清呢。阮选到的路，一定坚持到成功，唔惊失败，万万梦想翁立友啊！各位徐新闻的粉丝，安安哦，叔叔要直接祝福大家，让你赚钱赚到饱乐乐，食穿免烦恼，翁阿婆的感情一天比一天搁较好。囡仔人读册考试解轻巧，四大人出门行路阁袂跋倒，合家平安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
明年一定会更加好，在这祝福大家虎虎生风。